这辆破车是曾经一代经典福特福睿斯，作为一代传奇经典车型，福睿斯在如今已经成为了怀旧经典款式。早在70年代上市初期，便成为了英国畅销车型。它的地位与意义与国内市场中的桑塔纳如出一辙。机械式动力输出结构，强劲动力随引擎启动而发出怒吼，也是很多后来年轻男人的渴望。一台未经改装的福睿斯差不多能卖到1万镑，能够参加一些拉力赛的改装款甚至能买到10万镑以上。二手车贩麦克打算借着福睿斯重温怀旧时光，收购预算仅为5000英镑，但这仅为福睿斯的起始价，后续翻新维修也少不了高成本消耗。很多人对这款车还是感兴趣的，收购难度也是不小。很快，在不断查阅信息的麦克发现了目标，网站标识内容说车辆状况良好，但前保险杠丢失，恐怕这辆车的情况并不会那么乐观。实际车况的确不佳，车内零件的残碎让麦克将原本5000英镑的心理价位下压至4500镑，最终顺利拿下了这台经典福睿斯。Wow. Ah, okay. Look at that. Very nice. 拖车拉在这台福睿斯大半路程，而为数不多的实驾感受仍让麦克对其评价颇高。虽说外观满目疮痍，但这并不妨碍它的车体最结实的福睿斯之一。车内前排座椅被原车主更换为 RX2， 也有不少人这么做过，这也在后续复原过程中增加了工作内容。而门板、地毯、中控台，甚至裸露的电线，基本肉眼可见的地方都需要进行处理。发动机机舱情况尚可，原装1.3升引擎被原车主更换1.6升引擎，动力充沛顺滑，也让老鸡贼麦克可以在翻新后多卖一些钱。原车主要是知道麦克的想法，不知道会不会出来干他一顿。回到汽车工坊翻新工作，从制动设备下手。老式鼓刹在当年普遍，但现代车极少使用，改换盘式制动效率更好。在这里科普一下，并不是说老式鼓刹设计不好，分泵液压推动刹车油，蹄片靠拢车骨产生摩擦力制动，旋转动能制止，同时也生成了大量的热，车速下降，但也可能因为热量过大直接导致刹车失灵。现在手里正好有一套福特盘式制动，完美的解决了制动器的问题。卡普里 2.8 碟刹大部分硬体材料都能与福睿斯匹配，连带更换轮毂与利弊等制动器关联组件需290英镑，通风碟刹、卡钳、防尘罩等全部换新，利用棘轮带绕过防倾杆向下拉扯，变速箱千斤顶推升支柱。最难的拆卸工作已然完成，听起来挺简单的车辆拆卸，阵仗可是不小，也难怪专业技师工作能赚到250英镑了。随着支柱主体组件装载完毕，似乎制动装配工作即将结束，但老式福睿斯更换制动设备还需另外的总泵来匹配伺服器，新增组件70英镑，关联零部件新品则由爱德自行修改，包含刹车油管等部分在内工具零件等额外增加50英镑，看起来也是相当专业。这辆福睿斯的刹车系统也更贴合了现代车的形象。艾德不停忙碌的时候，麦克却跑到了英国经典汽车展玩耍。艾德要是看到，估计会直接送麦克去见卡尔本茨了。不过麦克在被展车吸引的时候，也没忘去找这里的汽车旧货市场。一对高雅聚光灯售价90英镑一对，最终被75英镑成功拿下。一路走马观花，赛车方向盘、镀铬后视镜170英镑，保险杠等零碎组件则共计花销425英镑。在麦克回来的路上，艾德仍在忙碌着对车轮性能的提升，抓地力与反应速度就是现在的方向。动力由传动轴输出到轮组过程中，防滑差速器限制动力损失，抵抗两轮产生的转速差异，急速转弯也能达成良好的稳定效果。LSD 升级没有够强的技术可是不好做的。在艾德车轻熟路的操作下，装置脱离驱动系统的工作已经完成，后续仅需更换单侧冠状轮即可。看来工作挺简单，不是吗？但往往没有那么简单。LED 升级对专业技术要求极高，业余水准绝难驾驭。组件拆卸清晰工作完成，齿轮咬合情况良好，按照既定轴承预载还有阻力值查验工作。艾德准备在 0.23 到 0.29公斤米取中间值 0.26 使用。冠状轮的安装更为麻烦，还需在组件配对前加热，使后续齿轮嵌套更柔顺。后续繁琐工作在艾德手中很快完成，若聘请专业人员操作，大概需要200英镑。艾德的加入节省了约50英镑。差速器的装在最后随意 P80 齿轮油的注入大功告成。虽然这台福睿斯并非拉力赛的参赛性选手，但防滑差速器的填装让它起跑更快，也更稳定，驾驶起来变得更有趣。而且这样的改装模式，早在40年前的汽车爱好者就已经做过。麦克归来，眼看破车已然能与现代车比肩，也是比较开心的。掏出选购的杂物，准备与艾德完成最后的修缮工作。不过在车辆改色问题上，两人发生了较大分歧，打算之后多听取几人建议再做处理。胶条、
密封老化严重，更换拆解下力更大。边侧叶子板的损伤让艾德决定直接更换，而且改用更高的墨西哥叶子板，也能更好配合大轮组，少了几分原厂的经典味道，但整体效果同样不弱。几经繁琐操作后，这台福睿斯已经从少年玩具转变成了能带来利润的好车。艾德采取喷漆厂多人建议后，直接选择了黄色形象，对迈克的保留经典棕色意象只得先斩后奏，完整所有组件的装配工作，将生米煮成熟饭才是最终说服迈克的杀手锏。内饰座椅、板面材料更换，外部也逐渐增加闪闪发光的镀铬设计。看着焕然一新的福睿斯，谁还能想到它在几周前还是台在田野间饱受少年摧残的破车？而最后被艾德带来的迈克看到这一幕，先是叹了一口气，不过仍被最后精致样式打动，选择了妥协。车辆购置成本、钣金、涂装、各式细碎组件，这台福睿斯让迈克花销高达8500英镑，超出预期价位不少，但也值得。驾驶着全新的福睿斯，迈克带着艾德直接去往达格难福特车厂，那里有最全的福特历史车型，也让这款经典的福睿斯找到了归属。而对这款翻新车的预估价位，迈克从原本的1万预期思索后，直接提升到了12500英镑。被赋予了历史与纪念含义的车辆，很快吸引来了买家，眼神闪烁着喜爱，将12500英镑定价杀到11800英镑，便完成了交易。这台翻新复古车的利润空间可是不小，有着历史与纪念含义蕴含。你们觉得这个价格值吗？